不是，你咋不给我打扮打扮呢？我还咋打扮呢？我觉得我还行我就看你这穿的这打扮不起来这咋的？你看人电视那老太太穿个旗袍乱七八糟衣裳，我站着我咱然后结果今天一夜来你转过来，你也穿了一个这个裤子，跟那一样，也是水当尿裤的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带着毒蛇嘴走来了，史上最强队王一出马，打遍东北老头无敌手，一点面子都不给大妈留，情商低到红娘欲哭无泪。咱就是说你是来找老伴的，还是搁这找茬的？气得大妈想要帮帮给他来两拳。今天来相亲的是刘大爷，刘凤林，72岁丧偶，退休金4.1个千，白城市人，有独立住房。刘凤林，刘叔是吧？这个老头也是咱节目的老戏骨了，因为一口伶牙俐齿对人绝技，和小蜜蜂眼白秃头也是让人印象深刻。刘大爷最大的爱好就是打扮自己。下面就到了大爷展示衣柜的环节。你看我这衣，我个都指定板正了都。哎呀妈，可真是、啊！我都板正了。哎呀，这么，我跟你打电话的时候，我就感觉你可愿意笑了。是。一吃茶的时候就呵呵的，就愿意笑，是不是、啊？我外边没脾气。啊。领导可得意我了。哎呀妈，这一瞅大爷就是撒冷人啊，干干净净、板板正正、利利索索。老头还直言自己是个好脾气，和老伴过了几十年，从没激恼过。真是做到了互敬互爱，相敬如宾。虽然老伴是农村的，文化不高，在外人看来俩人是门不当户不对，但刘大爷却丝毫没有嫌弃或后悔过，这辈子就是疼他爱他宠他伺候他，直到老伴生命的最后一刻。这一辈子咱就啥呢，互敬互爱，这最主要就四个字，多发性脑梗塞，最后眼睛看不着了，眼睛看不着我就开始伺候他，伺候他两年多一点，突发性心梗到医院去世了。直到12年前老伴因病离世，刘大爷的心一下拔凉了。到了人生的后半程，就怕自己的爱人比自己先走一步，他每想到一步的老伴就忍不住落泪，想他的时候就会骑一个多小时的洋车子去墓地看看老伴，和他说心里话。这些年亲戚朋友也给他介绍不少老太太，但他总觉得差点意思。对于刘大爷找老伴的要求，听着一旁的红娘也是乐喷了。跟你说啊，给我介绍多少个了，介绍多个啥的，女的吧，水当尿裤的，我就看不惯那样的。关于这个水当尿裤的，七七也去给老铁们查了一下，就是形容那种埋汰的穿衣打扮办事情不干净利索的人。紧接着刘大爷还现场举了一个例子，下秒摄像小哥就无故躺枪了。那尿裤就让他穿那个裤子，那就水当尿裤，那这是水当尿裤的呀。老太太穿的就水当尿裤的呗。那我呢？我这你那就不对，你那我是不是不算水当尿裤、啊？对对，你这不对、啊，就是穿成这样式就是水当尿裤。那不就水当尿裤？他穿就是水当尿裤的了。那不就是老太太是穿的水当尿裤？你抽盒烟不？你抽盒烟不？抽啥烟呢？都水当尿裤。哎呦我去！你瞅这年头干啥玩意容易吧？摄像小哥穿个牛仔裤还被大爷嫌弃。红娘笑得肚子疼直抽抽，老刘还知道打一巴掌给个枣，给小哥让颗烟抚慰一下受伤的小心灵。虽然刘大爷在女方穿着打扮上比较挑剔，但在钱财方面那也是相当的敞亮呀。他挣多少我不给，我不管他那个事儿，他的钱他管。但是我的钱吧，这是呢，我月月给你个千八的，对不对？我给你个千八的，还认可这个呢？啊，对哦。有的那个就是熟啊什么的，他不认可，他觉得那你看你来我这儿吃我的住我的用我的，我还月月给你钱，那我是雇保姆呢，我还是找媳妇？那不行，那你给人点零花钱，那人家开3000开8000是人家事儿，你那不对。该说不说，这老头还挺讲究，知道主动给女方零花钱。看到没，男粉丝们，这就是找老伴的态度。大老爷们家别整的抠抠搜搜的。大大方方的别墨迹，一般人女方也不会狮子大开口要钱。你不大方的想啊，也你就光吃光住啊，啊白叫陪你睡觉啊，啊那讲不讲理啊，你起码得给人点的零花钱，我最随便得给人1000块钱，你就挣3000我不要，你搁个攒子，但是我给你零花钱。必须给刘大爷呱唧呱唧，人家至少懂得换位思考，替女方着想。不会站在男权的角度看待问题，谁说二婚不能照着头婚过了？紧接着红娘就给这位优秀的大爷找来了温柔体贴人的翟大妈。翟玉华68岁丧偶，退休金2.5个千，有独立住房无负担。刘
其是男的寿命都短呢。你看你现在找对象你也看到了，女的一点都不吃香，女的多男的少，他就不吃香嘛，那女的你就不好找，人男的随便扒了你。在翟大妈看来，现在的老头相亲要求都太高了，眼睛恨不得都长头顶上了。我感觉大妈像是说反的吧，七七觉得是男多女少，俺们老家过年那女的都是一个人看四五个男孩，媒婆带着小妮一个挨着一个的见，要不然老弟今年都26了，媳妇还没影子呢。该说不说，翟大妈的爆炸头属实挺带感啊，两边支棱的也是没毛病。紧接着就提起已故的老伴，那眼神就立马有了光。哎呀，你想他咋的呢？这咱说他长得洋气，你要说吧帅吧，没有那么特别帅，他演的单眼皮小瓜子脸。我们家那个他不像我，他爱喝光，他唱歌好听，唱歌成了好听了。提到原配老伴，翟大妈满眼都是爱，化身花痴小迷妹上线。他老伴长得帅气，高鼻梁，瓜子脸，爱好广泛，还顾家，特别疼媳妇。这不就连老天爷都妒忌有这么好的男人。4年前老伴确诊肺癌，让大妈一时无法接受。一确诊就是癌症，那天做 CT 一下就看出来了，就长瘤，那天就5.8。哪个位置？肺门吧，就属于肺门。他说得这个病自己知道死是最难受的，知道有钱完了治不了那是最难受的。这就是最大的悲哀呀，兜里有钱都花不出去，只能眼看着老头倒计时，这日子最后挂了。要不说身体是革命的本钱呢，友情提示老铁们都要好好保重身体，别整天胡吃海喝熬夜都损伤身体。大妈讲话了，她再找老伴的要求并不高，只想找个脾气好的疼他的就行。我找这个老伴儿吧，主要他对我好就行，他脾气好，拿我为重，完了呢工资多少都无所谓，我不推他家有多少钱或者有多少房子，那都跟我无关，只要他对我好，哪怕我的工资拿出来咱俩一起花那也可以。刘大爷和翟大妈都属于丧偶的，俩人有很多的相同点，得了那就去见见呗。没想到刚见面他俩的表情就不对劲了，大妈嫌弃老头太老太胖还猫腰，大爷嫌弃女方穿着打扮太土不时尚，胖点稍微胖点身材、啊、哎呀怎么说呢，反正要是跟我这玩意儿就怕比，就跟我们家那个比还是不行。要是不比吧，要是你讲话这个年龄段了基本上都这样。不是你咋不给我打扮打扮呢？我还咋打扮呢？我觉得我还行。我就看你这穿的这打扮不起来的了呢。你看人电视那老太太穿个旗袍乱七八糟的衣裳，你站着一，然后结果今天一夜来你转过来，你也穿了一个这个裤，跟你一样，也是水当尿裤的。这老头真是一点面子不给女方留啊！就是没相中你都不能委婉一点说吗？好家伙，直接应对就埋汰人家。我感觉大妈穿的挺正常呀，我妈有时候也这样穿。到什么年龄就做啥事，天天打扮的五迷三道的，人家能搁家带住守着你遭老头子吗？对于男方提出的这个质疑，大妈也是相当不服气，老头子这么能埋汰人，这个哪个老太太能受了啊？刚才先把摄像小哥得罪一遍，这又把相亲对象气得不轻，人家屁股还没沾沙发呢就把人家损得坐不下去了。翟大妈这边对老刘直接断电，真不知道大爷心里咋想的。大哥你就不明白了，叔啥叫，我就是明白啥叫水当尿裤的，叔你要这么说，一是我从来都不穿老太太衣服，你看他们老太太就穿那身衣我从来都不穿，那我指定不我觉得吧，我打扮的我穿的吧，我的裙子1000多块钱的，8900的、你问他啥意见，他要是不行那我就走了，不想了解了。这么干脆？对，阿姨会过日子，有本分人，我啥也不看啊，啥也不听我说说阿姨的优点呢？不想看，人我都没相中，我还提优点没用用，演员不到位，我就不提那个了。叔，都这个岁数，这个岁数我才干啥呢？颜值好了，你天天在这个躺着，我天天做饭我都干，我就这个性格，就这么实在啊。对，就看颜值，对，颜值就是不行啊。对，我就也不想聊。对，看见没，男人至死是少年，别管多大年纪，就是看脸。只要你肤白貌美大长腿，就算你天天懒得不干活，他给你当牛做马都乐意。这俩人是谁都看不上谁，最终俩人还是决定拜拜江湖再见吧。老头光想找年轻的女人，但是你也吼不住啊，年轻漂亮的都爱花钱打扮高消费，你这点工资也养活不住呀。那么对于这场相亲大家有啥看法呢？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给七七留言。拜拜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了。